原本会当自由出入的文心心灵公园，即马拢互停望围掉咧。因为这波疫情，互台中灯会主办单位嘛，唔敢大意。我们4个出入口一定要经过我们的检疫门，我们会有热像仪，会有工作人员帮您量测体温，同时一定要执行10连制。这任园工作人员就会替民众清洁消毒，做好生命登记，管制人数，上济会使到2万人。台中市观光旅游局嘛表示，今年是台中立山坐温开通的头1年，鼓励民众坐温来设灯会。不管是您自己开车或者是公车的接驳您都可以透过捷运来做一个转乘。捷运绿线沿线的各个停车场都是您可以好好的运用的一个停车空间。台中灯会时间有9天，并日的主题表演有4场，希望会当分散人流，除了做好防疫，嘛有看花灯，更较有品质。我是陈雅玲，想要跟我一起从零掌握天下事吗？赶紧按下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的订阅按钮，开启小铃铛，跟我一起探讨公共议题，给您最专业的华视新闻。